的心聲，都應該歡笑露面，都應該歡笑露面，怎麼只得憂鬱感性？無奈被學習遺憾當透明，人只望望狀痛的感應。是人生，問我又怎說你？將漆黑中的記憶譜出動聽的歌聲，不甘於遵照命令，想親手擺脫宿命，應捉緊天真的率性。原來並未學習，便要太易動情，難掩飾心裏愛哭的本性。難正面，難正斷，如可以，可不跟稿去賣笑，我會連藏着不是。如何演，要奮鬥還是快意？然而到最後卻無人知曉，再努力填接一天，能一天，能蒼天，蒼生天變也幻變，你又沒流淚在側邊。如能演，有戲服能待我穿，全球行動轉機會為我在意，何請跟我都要令世間都歡笑，最重要是迷茫都要懂得笑，真心過活才可在美覺得不是，仍在笑，堅守到最後才發現才開竅，稿中一篇對白說為了我從來沒緊要，常演我會為誰在上演，明了已吞下不了，是我在意，這角色選了不易，何妨演要偉大還是透明，仍然我正是我戲服而揀選，共演一生至道歉。好啊，四面都鞠躬咯，嚟好冇？我都行。大佬。我哋行個圈個巴帶啦。好啦，再見啦 ，thank you，多謝大家今晚嘅支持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sorry。